巴黎人的心中造成阴影。巴黎恐攻现场，澳洲记者正准备连线，突然间，大批民众拔腿狂奔，记者第一时间也退到安全处自保避难。法警立刻封锁柬埔寨餐厅外围，荷枪实弹，就怕恐怖分子再度发动攻击。The French police, they're on high alert. They're trying to douse the flames. We don't know whether anything happening is here. 这间餐厅上周五才刚发生惊人枪击案，不到2天又出现民众惊慌逃窜，而几乎同一时间，巴黎共和广场也传出骚动。民众哀悼到一半，不知为何突然群起向外奔逃，原本宁静肃穆的哀悼会场顿时尖叫声四起。民众边跑边叫，恐慌程度就像在逃难，过程中还有人不小心跌倒。突然有一个风吹草动，大家就开始拼命的往外面冲，而且差点发生践踏、踩踏的事件。短短几10分钟，共和广场顿时清空，警方也立即封锁现场，就怕又发生恐怖攻击。看到很多的荷枪实弹的警察在这个广场中间的这个雕塑旁边呢，荷枪去检查是不是有什么爆裂物还是危险物品在当中。警方事后调查发现是鞭炮声引起民众恐慌，虽然排除恐攻疑虑，但巴黎人的心已经变得更加不安。恐怖分子一日不落网，只怕他们还要继续提心吊胆。三新闻陈述报道。